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梁 App。现在半夜不想他的声音，可是我还是要讲一件事情。我刚才在刷哔哩哔哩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个小学生，他解锁这台的隐藏音效。还没看过这个的话，应该会有朋友看。有一集是专门叫这期腰带的，可是今天我们要把这个腰带给搞爆。先开机。泽雅社长最近在东映的官方那边说是张图是蓝眼的泽雅，然后他的推特是说 ，Break Fall 是他变身 ，Amazing 是他的武器，但是 Thousand Fall 没有出现过。我们把 Thousand Fall 模式，小心的哦，小心点哦，这猜他会被拒哦。好，这样小心嘟进去。没有音效，成功了。然后，等一下，真手掌进后，好麻烦。拿另一个密钥，重角兽，它嘟进去，盖再打开。刚刚有听到一个很磁性的声音，来哦，扎雅要洗白哦，把这个带。然后他刚才那音效，原来飞剑驱动器就知道那是飞电的音效，飞电音效插进去 Pro Rise， 然后沙哑驱动器插进去的是 Perfect Rise， 是吗？呀，我也忘记了，他有没有这台了？我们实验一下，来一般的，我想用这里看看会不会出现什么特殊音效啊？然后我要先读这个。再随便写 Evolution， 要倒，这个东西很麻烦，这样烧掉。还有 Perfect Rise， 好，可以出来了。好，那这边差不多这样子。可待会再上影片，是关于我用出这个的音效，这台的音效。我们知道官方很爱在变身器藏一些小秘密，先剧透一下，这边有没有看到黑黑的按钮？按钮就会是那个小秘密的地方。我们只需要推开这个按3下，它就可以解锁这小秘密。我发现战斗长好难用，我等之后又买回脚架再用，各位朋友们看好了。这看我就先留着，我会自己记得的。好，那这就是今天的3分钟。影片，然后哔哩哔哩的那位小孩子，如果你有在刷 YouTube 看到这部影片的话，我跟你说句谢谢啊，感谢你让我做一个拍片题材。好的，那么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